好的鞋子。哎，刚好有3双。你是狮子啊？原来是狮子丸啊！那我们就一起去冒险吧。怎么了，狮子丸？那里有东西吗？咦，这是什么？狮子丸，这是什么东西呀？狮子，上面还有好多数字，还有刻度哎！哇哇！那我就继续我的旅程吧。哎，狮子丸嘞，狮子丸嘞！狮子丸，你的衣服怎么不一样啊？哦，去洗澡了。好吧，那走吧，我们快出发吧。什么？游标卡尺啊！游标卡尺？啊，你知道怎么用吗？这样用怎么会有感觉？这样用才有感觉。我就是充满爱与勇气与梦想与希望的游标卡尺精灵。你知道我买了吗？没有错。会吵架吗？他就是讲给我要过去而已。相信我吧，快点，找出他身上不一样的地方，不一样的地方就可以打败他了。试着找出他不一样的地方，试玩。啊，是眼睛啊！哦，大一小，大，来量哦，1公分，哦，1.5，我堂堂一个自强校区的守门人，竟然被这么轻易的打败了啊！咦，这是什么东西？机械卡啊！不管了，先收起来，我们出发吧！出发吧！是这个吗？是啊！游标卡尺精灵啊！狮子，哔，出来吧，游标卡尺精灵！噔，我就是最可爱的游标卡尺精灵。那你可以告诉我们现在该去哪里吗？我捡到一张机械卡。哇，你白痴啊！是讲的那个不会那边吗？狮子，你怎么不早说啦？哦，走，我们过去吧。耶！原来是武藏跟小次郎啊，久仰大名的啊，就是啊，我们在路上捡到那张机械卡。你们该不知道这个怎么用吧？啊，就捡到啦。你想要知道这怎么用吗？对，先过我们这关再说。来打架啊！来，这张卡就是象征着成为成大机械的一份子，好好收着它吧，继续往前迈进吧。那只是个好东西，拿着。是这里吗？从远方来的勇者，我为你等候多时。是这里的守护者，在来之前，你已经经历了重重难关，现在只剩下最后一道试炼，那就是成大机械营。我们在暑假等你。